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6月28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86篇第11节到17节，耶利米书42章18节到22节，马太福音第10章5节到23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受测验。耶利米先知虽然伊拄着困境，也就对上帝有一寡抱怨。伊甚至来埋怨上帝，讲上帝是骗我的。虽然是安尼，但是伊犹原真重视伊对上帝遐所领受到的呼召，因为伊明白伊是受到上帝测验，是袂当提示的。就好像亲像伫耶利米书20章伊所讲的话：“你的气力比我较大。”耶利米先知虽然表达无搁再想要为着上帝来讲话啊，但是伊另外一方面又嘛知这是无可能的，因为上帝的话伫伊的内面真热咧烧。受测验的先知耶利米根本就无法度来拒绝，所以伊就继续对以色列的人民讲起着上帝的假示。今仔日的经文耶利米书42章18节到22节的经文安尼讲着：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的上帝安尼讲：真前我将我的愤慨大受气，摒伫耶路撒冷人民的顶悬。如果恁到埃及去，我也要将我的受气摒伫恁的身上。恁将要诚做人所厌恶、惊吓、咒诅、勒骂的对象。恁决断袂通阁看到这个所在。我继续讲，上主捌吩咐恁，才会暂存留伫犹大的人，毋通去到伫埃及去。我现在警告恁，恁犯着致命的错误，所以恁替我求恁上主，咱的上帝来祈祷，并且答应要遵行伊一切的命令。现在我将伊的命令来甲恁讲，恁却毋肯听叹上主，咱的上帝。我要来转告恁所讲的每一句话，所以着爱记得，恁将来要家己定义所要去的所在，要遭遇战争、饥荒、瘟疫来死。所以，咱对耶利米先知的工作来看，咱就真明白，一个受测验的主的仆人是需要忠心来服侍，为着上帝来传讲伊的话语。相反的，伫圣经的中间有侪上帝所测验的仆人，也拢真心、真力。咧为着主来讲话，为着主来做工。相关的呼召，安尼使命也伫新约耶稣基督的门徒的中间。圣经安尼记载讲着，耶稣测验12个人出去，吩咐因毋通去到伫外邦的地区，毋通进入撒玛利亚人的这个城市。恁着爱到伫以色列人中间迷失的羊群遐去，所要到的所在来伫遐宣讲，天国得要实现啊！恁着爱医治破病的人，叫死人搁活，洁净太过病的人来赶鬼。恁白白得到，也着白白来施舍。恁的钱地毋通带金银甲铜钱啊！
出门毋通早旅行袋，也是2领衫，也毋通带话甲乖啊，因为工人得到供应是应该的。恁到一个城市，也是乡村，探听遐个人有甚物人愿意来接待恁，就踮伫伊个厝呢。直到恁离开迄个所在，恁进入迄个家，就甲因讲愿恁平安。设使即家人欢迎恁，恁为着因所求的平安，就会临到即个家庭。如果因无欢迎恁，就收回恁的祝福，也会无欢迎恁、无听恁的话的家，也是城，恁就离开遐，将骹顶悬的土来斩掉。我实在甲恁讲，伫审判的日子，索多玛甲俄摩拉所遭受的处罚，比迄个所在要受的搁较轻。侪人会误解这段经文耶稣基督的意思。有人认为讲耶稣基督差遣门徒出去是有这个轻视的，因为耶稣基督讲毋通去到伫外邦，毋通入去伫撒玛利亚人的城市。但是因却忽略着耶稣基督的话讲。恁要去到伫以色列人中间迷失的羊群遐去，这甲洗礼约翰所咧强调悔改福音其实是相款的。因的对象基本上是针对犹太人，也亲像保罗的话所讲：“我要掠福音做见效。”这个福音是上帝的大亏力，为了要拯救一切信的人。先是犹太人，然后是外邦人。这是伫罗马书第1章16节的经文所讲。这互咱爱去想着耶稣基督的呼召讲，伊对因讲，农作物真济，但是做工的人真少，所以恁着爱恳求农场的主人加派一寡工人去收割伊的农作物。这是路加福音第10章第2节的经文。后面所接续的经文就是今仔日的经文，马太福音第10章16节到23节相款的记载讲，着爱注意，我派恁出去，就亲像甲羊送入伫豺狼的中间，恁要亲像一尾蛇共款的灵巧，亲像井仔共款的温顺。爱说字，有人要掠恁，带恁去到伫法庭，伫因的会堂来鞭拍恁，为着我的缘故，恁要去互带到受统治者甲君王的面头前来受审判。因甲外邦人见证福音，恁受到审判的时，毋通烦恼要讲甚物，也是要怎样来应答。迄个是上帝指示恁应该讲的话，因为恁所讲的毋是家己的话，乃是恁的天父借着圣神甲恁讲的。兄弟要出卖兄弟，抵到因伫死地，老爸嘛要安尼来对待儿女，儿女要甲老爸母作对，并且害死因。为了我的缘故，大家要怨恨恁，这是忍耐到底的人必然会得救。因伫这个城要迫害恁，恁就逃到另外一个城去。我甲恁讲，恁还未走遍以色列的城市，人子就要来啊！这段经文所讲的，就是犹太人家来的宗教革命。因为伫福音的传统的犹太教文化中间，所引起这个质变的影响。会记得保罗提到家己的使徒身份，伊写互加纳太地区基督徒的批中间安尼讲，但是遐个被认为有名望的领袖，因的地位
悬加我袂得意，因为上帝无用外表来判断人。我是讲，遐个有名望的人，并无有效我有甚物款的指示，颠倒因看出上帝将福音予外邦人的任务交予我，好若亲像传福音予犹太人的任务交予彼得共款。因为上帝用伊的大气力，予我成做外邦人的使徒，好若亲像伊予彼得成做犹太人的使徒共款。这是加拉太书第2章第6节到第8节的经文所讲的。伫这所在，彼得所代表的，就是当初时耶稣基督所差遣的12个使徒的传统。保罗是受差遣来前往外邦传福音的使徒，这就是伊对上帝所领受到的差遣。诗篇86篇第11节到17节，上主啊，求你将你的道路指示我，我要照你的真理来行。求你予我用全一的心来敬畏你的名。主我的上帝啊，我要专心称赞你，我要永远荣耀你的名。你是了，予我的慈爱遐尼大，有救我性命免落伫阴府上深的所在。上帝啊，骄傲的人起来攻击我，规阵强暴的人笑伤我的性命。因无将你放伫眼中，主啊，你是仁慈稳定的上帝，无快受气，阁有丰盛的慈爱甲信实。求你活转来看我，可怜我，将你的气力赏赐予你的仆人，救你女婢的囝。求你显示恩待我的证据，予怨恨我的人看到来见笑。因为上主，你有帮助我，安慰我。基督徒甲一世人同款，受到上帝的恩福，也常时领受到上帝的呼召，成做上帝的仆人来服侍人、荣耀神。咱需要来学习，成做一个忠心、伫呼召、使命的仆人。感谢基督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